鸟贵族是一间以平价做主打的居酒屋，它所有的食物和饮品都只是280日圓，即是大约20元港幣左右啦。而食物方面叫得鸟贵族，它主要就是以鸡肉为食材，除此之外都还有很多不同的料理的。味道方面算是中上，当然以它这个价钱不可以对它期望太高啦，但整体来讲它都已经合格有余的啦。差不多吃完，应该是时候要买单。この番組は LIKE JAPAN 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